哦呦，刚好拍到他扑街。龙卷风摧毁停车场。我去！飞龙在天。我操！你不要过来啊！后面那挂跑了！哎呦我操！宝，你平时怎么给别人评论的？啊？今天把你们叫过来开会呢，需要一个好消息。哎呀，这谁都不会的。游泳池去跑了，游泳池，我去，我叫游泳池。哎，除了小鬼没希望不要出来玩，有人。像刚刚我跟你们说的，哎，当然飞了，我现在飞的是小问题，如果是大问题的话，我们整个人都会。他眼镜没了，我操！这跑了山。拜拜。